江疏影带火了初秋半途袜，可爱又俏皮，做回18岁少女。最近江疏影的自己的素颜摆拍就传达了今年的秋装时尚。只见江疏影的上身穿了一个浮色的针织长袖，搭配了一款白色吊带连衣裙，看起来也是非常仙女系的。不过江疏影的袜子实力强劲了，她用运动鞋搭配了一个半筒袜，两只袜子的颜色不一样，但是都是格子花纹，非常的简约大方。而江疏影的仙女裙搭配运动鞋半筒袜，走的就不是淑女风了，因为活力十足，有着极其强烈的少女情怀，可爱又俏皮。但是半筒袜只要颜色花纹选得好，会让整个小腿看起来很瘦，衣服再处理得当，照样秀出大长腿，做回18岁少女。